艾米姐，听说苏总又去拿那个冰种翡翠检测去了，为什么又去检测啊？有什么新发现吗？不知道呢，艾米姐，咱们设计部可从来没出现过这种事儿。 要不是当时有人强出头，这活本来就是艾米姐的。没有这金刚钻，就别揽那瓷器活。现在出事了，就在这不做声了。林总可是我们陈氏的大客户。行了，现在是落井下石的时候吗？事情已经这样了，少说两句吧。对不起啊，是我连累大家。 叶昭觉，不是我说你，珠宝设计是一门对专业度极高的工艺，你又不是专业的，就靠那么一点点天赋，够干什么的呀？再说了，冰种翡翠多贵啊，这活你也敢接？还有什么珠宝设计大赛，你也真是异想天开了。够了，都说够了吗？现在是落井下石的时候吗？啊？咱们设计部是一个团队。 不管是谁丢人，都是给咱们设计部在丢脸。我看你今天都很闲呀，没有工作吗？干活去。好。叶昭觉，跟我去见一下苏总。 怎么回事啊？我镶嵌的时候，它突然就裂开了。冰种翡翠的硬度很高，怎么会出这么严重的镶嵌事故？可能是我镶嵌技术的问题，或者是用力过度，或者是设计的款式给了宝石太多的受力点，导致它……苏总，叶昭觉他是新手。 犯错也不奇怪，我是设计部的首席，手下的人出现这么重大的镶嵌事故，我也有责任。苏总，这起事故我负全责，我会赔偿货款的40%，给公司带来这么大的损失，都是我的错，对不起。公司有公司的规章制度。 这件事情就按正常流程处理吧。好了，你们俩先去忙吧。好，艾米姐。 谢谢你啊！别用这种楚楚可怜的眼神看着我，我一点都不想帮你。你真的很讨厌。你说你不在自己的位置上，你凑什么热闹？学什么珠宝设计啊？给自己惹麻烦，还连累别人。对不起，你是对不起我，你还对不起我们整个设计部，包括齐总、苏总，你都对不起。我真的就是不明白你，像你这种只会给别人拖后腿的人，你为什么要存在？ 终究太天真，追逐一个梦，不能爬上岸，擦干一滴泪，输了我承认，命运的脚步从来无不稳。该说的苦，一谁都清楚，说来无助也算是领悟。总有一天，我会找到自己的幸福。 就让光芒在我头发，就让它打在我身上。这一路痛过伤过又怎样？我真可笑，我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项目，梦想和鸡汤，都是天上的星星。我这辈子都无法靠近它。
对不起。冰毒翡翠的事情，苏七已经跟我说了。我太着急了，我知道我要学习的东西很多，我想如果我能设计好一颗冰种翡翠，能够在上海珠宝设计大赛取得名次，至少我能得到一点点勇气，让我敢站在你身边。我就是太着急了。这么一点小事就把你给吓回去了，你对我的爱就这么经不起考验？那你是承认你爱我了？我怕我没有天赋，我怕我不管怎么努力都得不到我想要的。傻瓜，你不是已经得到你想要的吗？只要我们俩不失去彼此，任何的损失都不重要。林总那边坚持不要你赔偿，他说信得过你。记得帮我谢谢林总。明天等报告出来之后，我想很快就能查清楚了。可是你真的怀疑是有人故意陷害吗？我没有怀疑任何人，我只是相信叶昭觉。艾米姐早，你怎么还有脸来上班啊？我犯了错，应该面对，然后付出代价，不能逃避啊。那么多钱你拿什么还啊？不辞职你想干嘛？赶紧收拾东西滚！我不辞职。你说什么？我想过了，我的镶嵌流程没有错误。那块冰种翡翠的裂开，一定有其他的原因。我要找到原因，然后才能改进。艾米姐，这个是我的设计图，你帮我看一下这几个着力点是不是？
齐总好。 这张图画的不错，简单干净。要不这样吧，我耽误各位几分钟，我有几句话要说。叶昭觉发生了镶嵌上的事故。 我想大家都知道了，这是他的设计图，大家都是专业人士，有没有问题，看一眼就知道了。可是，我没有看出任何问题。这是现在这颗冰种翡翠的检测报告。我们在断裂处找到了翡翠喷蜡这样的残留。当初这颗冰种翡翠来的时候，它的检测报告是非常完美，不含任何喷蜡。所以现在问题就来了。大家都知道，翡翠喷蜡是可以暂时掩盖暗裂的。 也就是说，这颗翡翠在送到我们陈氏珠宝设计部之后受到了撞击，才会产生暗裂。有人用喷蜡掩盖了它，才会导致最终叶昭觉在镶嵌它的时候出现了事故。那要是这样说的话，那最大的嫌疑人应该还是叶昭觉吧？我没有。如果是我弄坏了翡翠，至少我会改动我的设计。 而不是把镶嵌的着力点放在暗恋线上，那不一定啊。说明你的计策就是贼喊捉贼呢。你大家都不要争了，齐总已经调取了监控录像，到底是谁做了手脚，很快就会知道。我给这个人4个小时的时间。 到今天下班之前，我希望他能够来找我。设计部的每一个人都是我亲自面试招聘进来的。我说过了，设计部是陈氏珠宝的灵魂，我不希望陈氏珠宝的灵魂有任何的污点。好了，我话就说到这里了，这是最后一次机会。 姐，糟了，出事了！出什么事了？就是那个冰种翡翠的事儿。齐总他发现上面喷蜡的事儿了，还说要调取监控，现在我该怎么办啊？那就没办法了。其实我早就想坦白的，可是……不是你当时一直跟我说，让我继续去栽赃叶昭觉的吗？所以我才会这样做。艾米，我可从来没有逼你做任何事儿。不是。 为，喂，喂，有好几次，我都很想把这个真相说出来，但是我不管怎么说都是我的错，我会按照叶昭觉签署合同，赔偿那个货款的40%。另外。
辞职。昭君，之前对你说的那些狠话，其实我都是言不由衷的。你真的是一个非常有前途、有天赋的设计师，而我却那样对待你。齐总，苏总，谢谢你们一直以来对我的栽培，对我的照顾。对不起。易昭君，你是这件事情的受害者，你怎么看？作为一个珠宝设计师，我们追求艺术的真善美，但是你在追求美的同时，把真和善抛之脑后，你连自己的艺术追求都不尊重，所以我不接受你的道歉。但是我非常认可你的艺术成就，也非常欣赏你的设计。如果你能留下来，请你对我多多指教。你别看着我，这件事情本来就是个意外，再加上你又主动出来承认，受害者也不追究了，就我没意见。不过我希望你能够跟叶昭觉一起完成日月这件作品的镶嵌。林总非常喜欢日月的设计，所以又送来了你。他希望我们重新为他镶嵌作为补偿。当然，艾米，你现在是小有名气的珠宝设计师了，即便你离开了尘世，你也会有很好的发展，所以愿不愿意留下来就看你自己了。我愿意留下来。我们唱歌的。姐啊。哎，你好。我们坐这儿。好，坐坐。Hello。我一会儿给你们准备东西去啊。谢谢谢谢。嫂子，辛苦啊。好，上。说好好听你唱歌啊。嗯。嫂子，坐。嫂子，嫂子做好了吗？各位晚上好，欢迎大家。今天这首歌，我要送给我最好的朋友，还有我最爱的你。我等待。一个人长得像你，我唱着说不出的心情，那摇不醒的梦境是个猜也猜不透的谜，故事里一页一页都是你，春天里一页一页的叹息，我的心被占据了多少面积，爱上你没有什么道理，有太多太多的回忆出现在我仰望的天际，未来的一步一步没有你，留下我一寸一寸在追忆，最害怕唱情歌，情歌太多情，来，我们来喝一杯，来，恭喜我家昭觉又闯过一关。哎，我觉得这杯应该敬齐唐的。如果没有齐唐的话，我们能聚在这儿这么高兴的喝酒吗？那齐唐说两句呗。应该我敬你们，谢谢你们，在我出差这段时间，这么照顾昭觉。不过喝完之后，以后要继续照顾。秀恩爱哦。
你是不是早就知道是艾米做的？如果他不来找你，你会公布监控画面吗？啊，干嘛呀？那你想想，每一个珠宝设计公司，它的设计部还有它手工流程做的地方都是那么保密的地方，怎么可能放监控呢？笑啥？你耍诈吓唬他们啊？小傻瓜。好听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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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听。嫂子，你今天真美。那当然啦，这可是 Victor 的造型师给他做的造型呢。秦宇，怎么了？这有什么不能说的？乔楚，你今天拍的杂志封面是 Victor 的，那太厉害了。对，是微微邀请了徐婉来，可我去找了微微。乔楚，微微说徐婉来不配上她的封面，然后她就邀请了我，我答应了。你这什么意思啊？什么什么意思？你心疼了？我只是抢了她的杂志封面，可她抢的是我男朋友啊。你一直最看不上的就是徐婉来的不择手段，可是你现在这么做，跟她有什么区别？我跟他的区别就在于，我是光明正大的抢，可他呢？他敢站到人家说他抢别人男朋友吗？哎，乔楚，你喝多了，咱们先回去啊。走了，走。明兰，我告诉你，如果薛婉来还敢纠缠你的话，我不会放过他的。不信你走着瞧啊。喝多了，你真喝多了。放心吧，没事。用不着啊，干嘛呀你这是？的心情，我只是抢了他的杂志封面，那要不是他抢的是我的朋友。我跟他的区别就在于，我是光明正大的抢，可他呢？他敢站到人家说他抢别人男朋友吗？春天里一夜一夜的叹息，我的心被占据了多少面积？爱上你没有什么道理。有太多太多的回忆出现在我仰望的天际，未来的一步一步没有你，留下我一寸一寸在追忆。如果红宝石五克拉的话就会太大了，可是这次送来的冰镯比上次要大3.3毫米。 Kiki。 哎，苏总好。这个设计 OK， 就按这个做啊。好，这个红宝石相应的应该大一些才对，但是这样的话成本就提高了呀。可是我们老板做事永远都追求完美，你为什么要计较这个成本呢？你是老板娘吗？我吵架呢？没有。
我们在讨论问题。好，那继续。对准槽位，再来一下。首先，把这底座放平稳，拿起这个钻石，看见了吗？你手老拿着它，它肯定不稳，会容易掉。每一颗都这样平稳地放下，所以说抓这个钻石的时候，你要看好了钻石的角度，这样才完美，好吗？你再试一下，不要轻易地碰到这个。对，非常漂亮。是您来了，早，你的杂志出了，我放桌上了，特别美，谢谢。那我先去忙了。洗完了可要被你气死了。我今天已经接到七八个广告公司的电话让我去拍广告了。好，你快去吧，没准你从此出道一炮而红了呢。我一个律师接的都是让我拍广告的电话。大美女，一会儿再给你打啊，先出庭。你先去门口等我。哎，我现在应该叫你乔律师还是封面女郎啊？你叫我克星就行，怎么样啊？人红是非多，最近还是小心一点。好，谢谢关心，不用你提醒。
又被嫌弃了，哎，你等我一下。乔律师，今天真的太谢谢您了，赢得太漂亮了。这是我应该做的。你脸色不太好，是不是身体哪里不舒服？要给我送你上医院？没关系，我休息一下就好了。啊，那好的，那你休息一下，走了。你先吧。下雨了，是啊，我先换身衣服去。是我去吗？你来干嘛？干嘛不说话呀？习惯了我们的平淡，不没有交集的视线，与其面对沉默考验，来，趁热把汤喝了。朋友圈是诺言还是谎言？我不是故意报复徐婉的。两颗心失去关联，什么情节看来都是错觉。我就是觉得害怕，好像他只能勾勾手，你就会跟他走了。只是不触碰对方的底线，保留那些卑微的安全感，还能怎么办？我想起当时爱着我的那个人，那温柔的眼神，多单纯，多认真。如今你的陌生，我感觉。赵觉，外面下雨了，我多了把伞，给。啊，谢谢。
齐总呢？哦，他去大赛组委会了。我们的日月已经进入复赛了。太好了，真的希望这次能拿个好成绩。艾米姐，跟着你学了好多东西，真的谢谢你。之前不肯教你，是因为我害怕。你知道吗，昭觉，你就像一块海绵，只要有人肯教你，你就不停地吸收，不断地学习。可是你越是这样，我就越害怕。我怕有一天你会超越我，取代我。经历了这些事情之后，我才想明白，如果我自己不进步，早晚有一天我会被别人超越，被别人取代。我没有能力去阻止任何人进步，你不用谢我，因为你真的很优秀。谢谢。赵娟。齐总。艾米，外面下大雨，我来，我送你们回去吧。我才不要坐电灯泡呢，看着你们两个人眉来眼去的。再见啊，齐总。拜拜啊，赵姐。再见。拜拜。还不跟我眉来眼去？收一下，分叉也不对啊，再盖大一点。你刚刚学不好吗？年纪怎么发缓呢？我没事。薇薇姐，不好了，这裙子下摆坏了。雪。